欢迎来到我们的今日六读节目，我是你们的主持人梁俊。今天我们首先关注的是 Telegram 创始人帕维尔·杜罗夫在法国被捕的消息。他因涉嫌与平台上的犯罪活动有关而被拘留，虽然目前没有正式指控，但此案引发了公众对言论自由的广泛讨论。接下来我们将目光转向法国公民劳伦特·维纳蒂埃，他将在俄罗斯因非法收集军事信息而受审。这一案件正值法国与俄罗斯关系紧张之际，维纳蒂埃若被定罪，可能面临长达5年的监禁，反映出当前国际局势的复杂性。最后我们转到美国的政治舞台，特朗普与哈里斯在反贫困政策上的分歧愈发明显，两位候选人在经济安全问题上的不同看法将直接影响低收入美国人的未来。请大家继续收看详细内容。纽约时报报道，法国检察官于周一宣布 Telegram 创始人帕维尔·杜罗夫因与平台上的犯罪活动及未能配合执法部门的调查有关而被逮捕。杜罗夫在巴黎附近的勒布尔热机场被拘留，尚未被正式指控，检察的拘留可能会延长至周三。巴黎检察官劳尔·贝库表示，此次逮捕是针对未具名人士的调查的一部分，可能涉及儿童色情传播、毒品贩卖、洗钱等多项指控。尽管杜罗夫已被质询，但目前尚不清楚这些指控是否会对他成立。美联社报道，法国公民洛兰和维纳蒂耶因在俄罗斯非法收集军事信息而面临审判。来临于下周三开始，并收集可能危害国家安全的军事信息。维纳蒂耶是瑞士一家非政府组织的顾问，该组织表示正在全力协助他。自2022年2月俄罗斯向乌克兰派兵以来，因间谍和敏感数据收集的逮捕事件在俄罗斯日益频繁，该国的相关法律也遭到人权活动家的批评。纽约时报还指出，副总统卡马拉·哈里斯与前总统唐纳德·特朗普在抗击贫困政策上存在明显的对立，可能会影响数百万低收入美国人的经济安全。特朗普在疫情初期签署了大规模的刺激计划，随后哈里斯和拜登政府也推动了更多的援助扩展，进一步降低了贫困率。哈里斯支持扩大政府援助，包括食品和医疗补助，而特朗普则强调其2017年的减税政策，认为这促进了经济增长。两位候选人对疫情期间的政策反应截然不同，哈里斯希望维持或扩展现有的援助措施，而特朗普则对这些措施持批评态度。美联社报道，布莱顿在英超赛季开局良好的基础上签下了丹麦中场球员马特·奥莱利，合同为期5年，直至2027-2028-2029赛季。虽然转会费未被披露，但据报道至少为2500万英镑，约3300万美元。布莱顿主教练法比安·赫尔称赞奥莱利的进攻能力和防守本能的平衡，使他成为一名特别的球员。奥莱利在过去3个赛季帮助凯尔特人赢得了苏超联赛冠军，尽管他出生在伦敦，但最终选择为母国丹麦效力。雅虎美国报道，德国德意志之声 DW 与记者布伦特·穆马伊在土耳其的上诉被拒，土耳其伊斯坦布尔法院维持了对他的缓刑判决，刑期为1年8个月。穆马伊因批评与政府有联系的建筑公司而受到指控，并于2023年5月被判缓刑。他表示，这一判决意在恐吓和压制他，任何小错都可能导致逮捕。 DW 和法兰克福汇报对这一判决表示强烈反对，
称穆马伊是一名勇敢且经验丰富的记者。土耳其当局试图通过法律手段来打压记者的声音。阿胡美国进一步报道，佛罗伦萨正在与新米兰就亚辛·阿德利的转会进行深入谈判，预计转会费为1300万欧元。他同时，佛罗伦萨将拒绝布伦特福德对年轻边后卫凯奥德的报价。阿德利并不在米兰的计划之内，选择继续留在意甲，而凯奥德则是佛罗伦萨青训的产品，吸引了多家英超球队的关注。佛罗伦萨希望通过这些转会增强中场实力，并为未来的阵容打下基础。德意志之声报道，马拉维总统拉扎鲁斯·查克维拉在与记者何塞·马哈奇的对话中强调非洲在联合国安全理事会中应有一个永久席位的重要性。他为自己的经济表现辩护，指出马拉维在即将到来的2025年总统选举中面临的挑战，并提到南部非洲发展共同体 SDC 在动荡的刚果民主共和国的维和任务。查克维拉的言论显示了他对国家未来发展的信心以及对地区稳定的关注。米纳米都法国总统马克龙对俄罗斯出生的 Telegram 创始人帕维尔·杜罗夫在法国被捕一事进行了回应，这并非出于政治动机，而是司法调查的一部分。杜罗夫在巴黎机场被捕，原因是他未能配合有关网络犯罪和金融犯罪的调查。马克龙在社交平台 X 上表示，法国致力于言论自由，但自由必须在法律框架内得到维护，以保护公民的基本权利。他还指出，关于杜罗夫被捕的错误信息在传播。美联社补充报道，杜罗夫的被捕引发了俄罗斯政府官员的强烈反应，他们认为这是政治驱动的行为，显示了西方在言论自由上的双重标准。 Telegram 对此事件发表声明，强调其遵守欧盟法律，并表示平台的管理正在不断改进。杜罗夫的被捕引发了广泛关注，尤其是在他曾表示一些政府试图对他施加压力的背景下，这让人们对社交媒体平台的中立性提出了疑问。环球邮报报道， Telegram 创始人塔维尔·杜罗夫在巴黎被捕后， Telegram 公司发表声明称，杜罗夫没有什么好隐瞒的，并认为将平台或其所有者对滥用行为负责是荒谬的。杜罗夫被指控在 Telegram 上未能有效管理内容，导致各种犯罪行为的发生。尽管法国当局尚未对此事件做出正式回应，但杜罗夫的逮捕引发了来自莫斯科的警告，要求保障其合法权益，并引起了社交媒体巨头埃隆·马斯克的批评，认为欧洲的言论自由正在受到攻击。杜罗夫是俄罗斯出生的亿万富翁， Telegram 在全球近10亿用户中尤为受到欢迎，尤其是在俄罗斯和乌克兰。雅虎新闻报道，阿尔瓦的一名男子杰克·赫梅特因在2023年射杀父亲并将其尸体放入封闭的冰箱中而被判刑30年。赫梅特在接受审判时改变了他的认罪方式，承认了二级谋杀、信用卡欺诈、篡改证据和虐待尸体等多项罪名。案件的调查始于2023年8月，当时赫梅特的祖父报告了他父亲的失踪。在调查过程中，警方发现赫梅特曾用父亲的信用卡消费，并最终在冰箱中发现了父亲的尸体。经过法医鉴定，确认其死因为他杀。赫梅特承认自己在父亲床上开枪，声称这是父亲请求自杀的结果。 BBC 报道，特朗普和哈里斯的总统竞选团队在即将举行的辩论中因麦克风使用规则产生了分歧。哈里斯团队希望在辩论期间，两位候选人的麦克风始终处于开启状态，以便实时应对特朗普的干扰和谎言，而特朗普团队则希望遵循与拜登团队达成的规则，即在候选人不发言时麦克风会被静音。随着辩论日期的临近，双方的僵局引发了紧张局势，特朗普甚至暗示可能会抵制辩论。尽管哈里斯团队在筹款方面表现强劲，但特朗普团队也在不断积累资金，双方的竞争愈发激烈。电图曼报道，蒙古国在乌兰巴托举办了首届世界女性论坛 WWW.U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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此次论坛于8月22日至23日举行，旨在重申对1995年北京宣言及2030可持续发展议程的承诺。论坛吸引了约800名女性领导者的参与，包括19位高级领导人和来自各个领域的600名蒙古女性领导者。蒙古总统库赫尔苏赫在开幕式上强调了实现性别平等和包容性的重要性，尤其是面对气候变化等新兴问题时，女性决策者能够为女性和女孩创造机会。蒙古外长巴特塞格亦呼吁加速国际合作，以在数字经济、安全、体育和环境等非传统领域为女性创造机会。多处报道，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呼吁西方盟友解除对使用远程武器打击俄罗斯领土的限制。同时，乌克兰正在加大力度提升自身的制导导弹生产能力。乌克兰的自制导弹计划旨在增强国家的防御能力，尤其是在当前局势紧张的背景下，泽连斯基的呼声反映了乌克兰对自主防务能力的渴求。同样来自 Deutsche Welle 的报道，马拉维总统查克维拉在接受采访时明确支持非洲在联合国安理会获得常任理事国席位的呼声。查克维拉在德国访问期间捍卫了自己的经济成就，并讨论了南部非洲发展共同体在刚果民主共和国的使命以及即将于2025年举行的总统选举。这一表态不仅展示了马拉维在国际舞台上的立场，也反映了非洲国家对全球治理结构改革的迫切需求。谢谢您的收看，上面播报的内容是六度团队推荐的全球专业媒体、智库、政府机构和行业专家的最新报道分析简报。更详细的内容，请大家去这些媒体、智库的网站阅读。这些内容并不一定反映六度简报的立场，亦不能作为任何决策的建议。六度团队由专业媒体人、学者、科学家组成的独立新型媒体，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专业要求订阅各种简报，网址是 6.fm， 靠您在世界任何地方都可以通过电邮收到六度简报。